线好的时候从前面走，不要绕后面，从前面走。来家了吗？准备好了吗？来吧。走。你坐，站起，走。来吧，下面进入到亲友团的献礼环节，献礼环节正式开始。来，有请我们第一位团长洛桑哥，走。在这个特殊的日子里，我想向今天的寿星表示最真挚的祝福。我代表所有的来宾朋友送上最美好的祝福，愿意在新的一岁里健康、快乐、幸福，事业蒸蒸日上，心想事成，生日快乐！来吧，下面的亲友团摇起来，动起来！再唱一次，继续。来吧，跟着音乐的节奏摇起来吧！来吧，都一起跳一段吧，先跳一段来，所有人都动起来。来，有请几位你手你抱住，快！我说3、2、1，开始啊！摄影师准备好，来，3、2、1，开播！生日快乐！那个过去了，多久的最近了，过个下多起来了。raga bocella do cione te cella sono zodene zombi tashi delle show 好，
亲友团就这样站着，现在就是到了切蛋糕的时候。王经理是自己切还是？你自己切还是？话都行。亲友团了。哦，那个我们的家人们。家。在切蛋糕之前，我们有请寿星，讲几句话，好吧？来吧。先我这里，可以啊，就问本次主持。真的，我快眼泪都来了，真的，我很感动了。我一个大人这种说话也有可能不对，但是我真的快眼泪都来了。我这里很感谢你们，也今天这些都安排的我的海哥。第二个我很感谢的就是3位团长，也主张参谋。因为没有这个团队，没有这3位团长的话，我今天没有这个过日子那么开心的心情，我肯定没有。所以我这里很感谢3位团长，也我的团员们都非常感谢。我本来就汉文不好，我不会说那么多，只有一句话。真的，多感谢你们！既然大家都这么开心了，那我们接下来就随着一个 DJ， 我们先摇一会儿，好不好？来吧！上回摇啊！来吧，家人们，我说1，你们说2。等一下，这还没对。谢谢婆婆。云南省去啥嘛？找到有没有嘛？你要搜嘛，搜名字嘛，搜嘛，没有。云南省去。云南。云南省区是什么？来了。云南省区 DJ。来吧，家人们。跟着节奏一起摇一下啊，家人们。Pick it up just like that. Inspiration, wicked vibes, and we're taking that intentions up all the way. Let's go. Dance with the Fox来吧。
根本就没有了。还是就是这个下面。上去有三个，切完了这个拿出去，这个拿到这边去。行，现在可以把舞台清空了，抬下去吧。抬，这个拿可以抬了，下去。好，赶快吃蛋糕，马上要欢舞了。小李哥，你这个。